蛋了，大蜘蛛，你完蛋了！好，先慢慢来哦。下个攻击。OK， 戳。好，再来一样哈。在这，这样扫不到。OK， 就这个位置，好。来吧！千言万象。来吧！魂技相遇。我就不信这样子，没办法把你打透透，打很痛。我这样应该不会死吧？应该不会吧？刚那个降功没放在他身上，好，没关系。我顺序错了，好，没事。应该他剑平出来之后呢，再给风铃声补血。嗨 ，Hello NG。对，神兵还没开。我是要先退出来，我想一下哦，先退出来会比较安全一点。千言万象，魂技相遇。OK， 有降功。魂技相遇。曹庆领命，这样。千言万象，曹庆领命。好，来，现在是回合数的问题了。六三四八，还真烂。剑品的话，先站这好了。这个放过了，好。曹庆领命。好，继续。曹庆领命。连斩。其实这个位置不是很好，应该站这个位置会比较好，像剑平不用走太远。来吧，士兵一指。来吧。来一把，还有呢？好，退出来。OK。魂技相遇。曹庆领命。回合数不够。魂技相遇，来吧！魂技相遇，来吧！士兵一指。啊，对哈，对，还有五方飞剑。好，忘记。
好，先让草庆，草庆还没好。那这样子，同一个位置。心有未向，曹庆领命。来，刀剑无眼，将会出不会。魂剑相与。然后，因为现在那个谁。风铃声已经，风铃声结束行动。OK， 那无妨飞剑。这是因为有载动钻剑柄可以这样搞了。如果你没有的人不能这样搞。哇，他们出来了，糟糕！应该留一个烧他们的。完了。隐匿要出来，隐匿要出来，有了，哦，吓死！雕虫小技，差点 barbecue。曹庆领命。哦，好险！这两个地方是不会被打到的，差一格。剑柄会被，剑柄可以扛，好，剑柄可以扛很多下。OK， 夏侯也可以。差点哦！想杀我？门都没有。但我记得他不会召唤嘛，对不对？印象中不会啦，应该是有机会，有，我也觉得有机会。掌控之内，蝼蚁，原本要放九柱焚灭的。可以放了，我就在等这个时候。蝼蚁，六千滴 ，OK 啊，总比没有好。将功，现在将功没什么屁用。曹庆领命，掌控之内。有机会哦，我人生中第一次把他打赢。可以啦。OK 的 ,OK 的。啊，草庆太远了。Come on, baby. 掌控之内，魂剑相与。我想一下。是彼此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是彼此。魂剑相与。魂剑相与。写80%的话，看一下，好像写不够，所以先用五方飞剑。哦，出来。曹庆领命，魂剑相与。
这样子，然后掌控之内，曹庆领命。嗯，剑平现在没有五方飞剑，进去的话可能会死。扫。很好。刺。有啦，应该要过了。好。这边画补充攻击。等着。好。降攻，好，只能站这里了。无邪，为什么我要退呢？因为他会放范围技，所以我不能站在这边，站在他周遭，他会放范围技，这样子我就死了。好，这个时候就可以，好，来，这样子，五方飞剑，快了，快了，快了，先出来，yes。果然是，果然是我们的阳环，还是有点用的。哇，只是12000哎，天哪！那是因为有剑平有在东转，所以才会过。然后你的朝清要带延之力跟一支延斩，哎、欸，这样就稳过了。怎么收割一下？哇哦！我第一次活动打满我分数。但是如果也没有再动转的话，其实也可以过啦，就是你的剑平要算好位置，你的剑平算好位置，然后风铃声剑平先打完之后退出来，然后给风铃声补血，基本上这样也可以，也是可以。好。